这几天呢，咱们这节目里啊，都给大伙儿说了三国里这些人儿，你像刘备啊、曹操啊这些人。您可能细心的观众朋友会发现，咱每期说这个话题呀，形式上差不多，都说这三国里头这人是什么样，然后咱们按照历史上真实的，你比方说引用《三国志》啊，或者其他史书的史料，来说明《三国演义》里边有虚构的。有言过其实的，有夸大其词的，有用了曲笔的。时间长了呢，《三国演义》的影响大，是很多人错误以为我看了三国，我这就是了解了三国那段历史。那不对，这两者之间很大差别。咱们今天呢，正好就把这里头几个大家耳熟能详的事儿，咱较较真儿。它跟历史上真事儿之间的差别，有的时候啊非常大。你比方一开篇。咱们都知道这个豪杰三结义，刘备、关羽、张飞，有没有这事儿呢？没有。《三国志》里边说到呢，这仨人倒是挺好，就说反正晚上睡觉都在一个床上，估计那会儿这个住房条件很紧张啊。说这几位呢有若兄弟，就亲的跟兄弟似的。只说到这儿，根本没提桃园三结义，再即使有三结义也不对。这哥仨谁老大？咱就说刘备，大哥姓刘，名备，字玄德，家住大树楼桑；二弟姓关，名誉，字云长，家住山西蒲州解良县；三弟姓张，名飞，字翼德，家住涿州范阳郡。这哥仨是不是这样呢？不是。就真要结拜，刘备也不是老大，谁老大？关羽老大。因为你翻《三国志》史书，你考证一下子，关羽出生自什么时候？公元160年。刘备哪年生人呢？公元161年，也就是说刘备比关羽小1岁，他怎么能是大哥呢？所以你要这么看，那按《三国志》啊，咱要较较真儿，对《三国演义》挑剔一下，那它里头毛病可大了去了。头一个事儿，温酒斩华雄，谁干的？那关云长啊，不就他们这是把华雄宰了，曹操那杯酒还热乎着呢。关羽真厉害。其实这个三国里头，罗贯中对这个刘备很好，对诸葛亮很好，对关羽最好，把历史上不是他的事都往他身上安，还都是好事。这个温酒斩华雄是谁干的呢？不是关羽干的，是孙坚。孙坚是谁呢？孙权、孙策他爸爸，江东孙坚。可是这个孙坚在《三国演义》里头呢，可不受罗贯中待见，写得很次。说这孙坚呢，一开始碰着华雄了，被打得稀里哗啦的，他头上戴个红发巾，还让人当兵的给追，就他追他。后来孙坚干个什么事呢？在这个洛阳的井里头找到玉玺了。哎呦，这可得着宝贝了，揣兜赶紧往江东跑，半道还走漏消息了。跨江击刘表，被刘表的手下人乱箭齐发，还把孙坚射死了。也就是说，当年孙坚起个什么作用？就起个现在搞收藏的作用。就我这辈儿收藏，我别想挣钱了，我儿子我孙子挣钱。说白了，孙坚成了个玉玺收藏家了，变成了。那么历史上可不是这么回事，真实的事，孙坚这个人很了不起。咱们说18路诸侯讨董卓，其实哪有18路？真实就3路，孙坚、曹操，还有河内太守王旷，就这么3路人马。就是跟孙坚相比，什么刘备、关羽，那是小沫沫渣不点儿的，根本上不了台面。斩华雄这个事儿是孙坚干的，包括红发巾那个事儿是怎么回事呢？当初孙坚呢，领一伙人啊，以少胜多，把董卓手下给打稀里哗啦。接着董卓有个手下呢，带着很多人来围孙坚。他跑的时候呢，他头上戴着红发巾，太显眼了。人家追兵一看，就戴红发巾那个，追他。这帮当兵的也跟西班牙斗牛似的，就认准那红的了，追。这时候他这个孙坚手下有个大将叫祖茂，三国里也写了，城濮黄盖、韩当、周泰、祖茂，这都是江东名将。就这么着，祖茂忠心耿耿，带上这个红发巾跑。结果后边董卓兵也追，跑着，这祖茂一看跑到一片坟地，把这红头巾摘下来，系到一个树桩子上头，然后他躲到草里了。这兵追到跟前一看，说这怎么人成树桩子了？
转一圈再搜搜没找着，这追兵就撤了。这是历史上真实的一段。所以说罗贯中用这种笔法是为了突出关羽，他才这么写。也说温酒斩华雄的是孙坚，不是关羽。那么罗贯中美化关羽还不光这一点，咱都知道他美化关羽有一个经典桥段，叫关云长单刀赴会。就说呢，鲁肃鲁子敬为了把这荆州要回来，那么那时候刘备已经带兵入蜀了嘛，荆州是关羽看着，就请关羽呢到江东来，说咱们谈谈这个事儿。把关公自个儿过来，胆略过人呢，这是在酒席宴前，酒过三巡菜过五味，鲁肃就说了，这个咱们这个荆州你不借的吗？你得还我呀。话里话外意思，你要不还，你看不看着？你等于孤身入虎穴。我这一动眼，一眨巴眼，刀不手上，嘁哩咔嚓，你命就没了。但没想到这关羽呢，哈哈一笑，借着点酒劲儿站起来了，拽住鲁肃的胳膊，子敬啊，今天我可喝多了。然后拽着鲁肃的手就往江边走。你想想，鲁肃不止那些刀不手，主帅被拿下来，哪敢动呢？就这么着，关羽拽着鲁肃的手到江边，然后乘上一叶小舟，很潇洒的回家去了。这叫关云长单刀赴会。这段呢，这在历史上非常有名。那么历史上真实的是不是这样呢？根本不是。单刀赴会的不是关公，是鲁肃。有人说鲁肃那蔫了吧唧的老实人还挺懦弱，可不是吗？《三国演义》的把鲁肃啊给丑化了。你想鲁肃后来能接替周瑜当大都督，他能耐不可能差了，那也是一代英杰。单刀赴会在历史上是鲁肃的事儿。什么情况呢？鲁肃跟关羽要谈，说这荆州啊，你什么时候还我们？关羽坐守荆州说，那你要谈这事儿这么的，你来谈，到我荆州地界来谈来。鲁肃也没在乎，配着把单刀就来了。来了，关羽请他吃饭，在酒席宴前，鲁肃汤，慷慨激昂的一篇宏论，还把关羽说服了。这番话说的义正言辞，把关公当时就说的脸红了。当然关公本来脸红，你也看不出来，是不是？所以后来呢，《三国志》里写的，双方说好了平分荆州。所以那时候鲁肃呢单刀赴会，体现了一个战略家的高瞻远瞩，也体现了一个战略家的远见卓识，胆子也大，有胆有识。所以单刀赴会是鲁肃鲁子敬，不是关羽关云长。所以说到这儿，咱们有的观众朋友说，哎呀，这罗贯中啊对关羽真好啊，把这些好事都搁他身上了。还有一件好事大家很熟悉，咱们都知道关云长千里送皇嫂的事儿，这叫千里走单骑。得再提醒大伙一下，不要念千里走单骑，那骑字你念错了。骑是什么？是动词，我骑马，我骑驴，动词。骑是什么呢？一人一马为一骑。说这个事儿，有人说这是关公很英雄的事儿啊。这个曹操对他那么好，你就没在乎。汉寿亭侯也不在乎，挂印封金啊，赐曹操出许昌，带着2位夫人送皇嫂嘛。过五关斩六将，到最后在黄河边斩蔡阳，是这么段故事。有人挑毛病，说关羽啊是个路痴。说怎么路痴？咱们都知道不记道。说怎么能说他过五关斩六将不记道呢？这个有人根据《三国演义》总结出套理论来。咱们这个这么说不好说，咱这有地图，一对着地图说呀，这就说明白了。许昌，这是关羽从这儿出来，他送皇嫂送谁那儿去？也送刘备了。刘备这时候在哪儿呢？大家看，应该在这块，现在河北这一带，冀州嘛，他起码应该抄近道到荥阳往上走，或者那时候说那阵没道也不要紧，那通过这儿走陈留渡黄河这么过来，应该是直着往北走。可你看关公怎么走的啊？从许昌出来往大西北去，
稀里糊涂从许昌越过中岳嵩山来到洛阳，白跑了几百里地，到这儿到黄河边了。可能关公明白了，你别看那时候没手机，没有这个 GPS 定位系统啊，我见着这好像不对，来早了。所以关公一琢磨，坏了，我走岔道了，赶紧窝窝头再往东走，这才到泗水关，到荥阳，到这儿才过来。所以有人说关公是个路痴，跑错道了。你说当时在洛阳守这人让关公给杀了，多冤吗？屈死了吗？所以有人说关公啊，路痴不认得道。那是不是这样？历史上真实来讲啊，当时的刘备在哪儿？已经被袁绍派到汝南一带去拓展地盘去了。也就是说，千里走单骑没这回事。这段故事啊，是当初一个说书人他编的。假如说曹操要定都长安，关羽要千里寻凶的话怎么办？从长安出来，这可对了啊！先走洛阳、泗水关、荥阳，到这儿北上。你看，这就合理了。所以说，这是说书人编的事儿。但罗贯中呢，写《三国演义》的时候，就把这段给引用过来。但引用过来，你得说罗贯中的历史知识很好，但地理知识很差。那么我们刚才说这些呢，这都是围绕着关公，就是不该关公身上的事儿，好事儿都挪他身上去。那么《三国演义》里还有这样的事儿，就本来这人身上没这个坏事儿，他硬给扣到人身上。谁呢？魏延、魏文长。咱们都知道魏延呢，在这个蜀国来讲啊，五虎上将关张赵马黄5个人，在此之外最厉害的就是魏延。而且魏延有点冤，他没能位列五虎上将。而魏延的本事，咱说实在的，可能武功上他不如关羽，但是带兵打仗，这个魏延绝对是个将才，很了不起。可是《三国演义》里写的什么呢？此人脑后有反骨。诸葛亮就认定了他脑后有反骨，这人都得造反。其实魏延历史上只造过一次反，从曹操那反出来，反到这个刘备这，就这么一回。那么历史上真实的魏延，在刘备平定天下、平定汉中之后，汉中是魏蜀交叉的门户，兵家必争之地，刘备就派魏延当汉中太守。你琢磨琢磨，这个位置得多重要？让关云长守荆州那是看后院，让魏延是看前门，这是大门户。所以说魏延是很得刘备重用，很有能耐的人。可是这诸葛亮呢，就对魏延有着偏见。后来这个刘备死了之后呢，整个蜀中啊，诸葛亮要是总司令的话，魏延就是副总司令，就他的地位，军事地位就这么高。但是诸葛亮就不听他的。每一次咱说六出祁山，9伐中原，魏延都提出来，你领伙人干，我领伙人干。《三国演义》里都写了这事儿。咱说诸葛一生为谨慎，他就怕冒险。所以诸葛亮在军事上是个保守主义者。你看他做到中军帐里，他指手画脚，可以说诸葛亮是帅才而非将才。真临阵这些东西他肯定不如魏延，所以他就不听魏延。后来好不容易熬到这个诸葛亮死了，他这一死呢，魏延一看呢，正好我说了算了，我带大兵按我的主意来打魏国。可是这个时候诸葛亮临死前有个遗言，赶紧给我撤兵回蜀中。因为诸葛亮临死之前留下遗言是谁接的呢？《三国演义》里也写了，《三国志》里也写了，长史杨毅。这个长史杨毅呢是个文官，就知道诸葛亮说啥我干啥。他宣布班师回朝。魏延不干了，说这么好个机会，丞相没了咱就不打了。他为了阻挡杨毅回去呢，咱们都知道汉朝那个时候刚开始楚汉相争的时候，那地方怎么联络？那道上有句话叫明修栈道，暗度陈仓，是当时刘邦在这修的，这是回蜀中必经之路。所以魏延一来气把栈道给烧了，就为了阻挡杨毅回成都。
消息传回成都了，这边消息闭塞，不知道怎么回事啊。有人说坏了，魏延不回来了，要反，要降魏，所以整个蜀国上下都说魏延投降了，魏延反了。这就等于给了长史杨毅一个名正言顺的借口。他后边就马岱抡起刀来，我敢杀你，一刀把魏延给杀了。《三国演义》编得非常精彩，但可惜了了，魏延在历史上一代名将，让罗贯中给糟蹋成这样。人家根本就没有反意，硬说人家脑后有反骨，还硬说自个儿正得意的啊，谁敢杀我，啪一刀成安乐死了变成。所以今天我们给大伙说了《三国志》和《三国演义》之间的差别，所谓正史和小说之间的差别。有的人说那《三国演义》这不胡说八道吗？别看了。不是，《三国演义》是什么？演绎嘛，小说写故事逗你乐。哎，你索性看《三国演义》就看个乐，别拿它当正史。包括今天我跟您按《三国志》方式来揭发《三国演义》里写不实的地方，你也别完全当真。关二爷呢，咱们这个山西人心里都知道，这是很了不起一员武将，也是中国人行为方式的一个楷模。咱该怎么崇拜还怎么崇拜。咱说这个呢，无非就是给您的生活添个乐。三国这个时期呢，属于豪杰并起的时代。这个时候呢，有那么句话嘛，叫乱世出英雄。甭管是出英雄、出奸雄、出枭雄，这个既然是英雄并存的时代，那就一定有激烈的冲突。就说你是英雄，按照自然规律来讲啊，叫7步之内啊，必有克你的东西存在。就说英雄、奸雄、枭雄互相之间，有可能你是我冤家，我是你克星。所以当这样的历史史实呢出现在文艺作品当中的时候，就被大家喜闻乐见了。为啥？你没有这些人的恩怨情仇，哪来得上戏剧冲突啊？咱看就没意思了。所以今天这期节目呢，咱给大伙儿说说三国这个时期都有哪些称得上极品的冤家对头，这些冤家对头之间都有什么有意思的恩怨情仇。咱们如果按时间顺序来理的话呢，翻开《三国演义》，桃园结义之后就是什么呢？就是18路诸侯讨董卓。头一对极品冤家就是董卓和孙坚。这孙坚是谁呢？说这个名字呢，有的不太熟悉三国的不知道，但是他这俩儿子厉害，一个小霸王孙策，一个是孙权孙仲谋。就是孙坚呢是孙权他爸爸，字文台。18路诸侯讨董卓，其中一路就是孙坚。为什么提他和董卓的这个极品冤家的事呢？因为18路诸侯讨董卓呀，不是说都跟董卓有深仇大恨，每个人各怀鬼胎，各怀心不是。你像曹操这样的，是想借这个机会啊，提高自己的声望，号令天下英雄，想成就自己的霸业。袁绍呢，是想借这个机会整合各种资源，他想成为真正的反对董卓这一派的盟主。还有更多的这些诸侯呢，是借这个机会呢，可以拉一哨人马，占地盘，跑马圈地。就说真正想把董卓撵出去，匡扶汉室，带有这样远大理想的几乎就没有。所以18路诸侯讨董卓，最后结果注定是失败的。那么由于这些人有这样的心态呢，跟董卓打的时候呢，往往都是虚情假意，假装卖力气，其实都怕呢，我跟你硬碰硬，我的部队受折损了，我犯得上吗？所以都不真打。唯一一个真打的就是孙坚孙文台，就他是真跟董卓有仇。你看三国里头写了这一段，说有2场18路诸侯讨董卓的战争，很有意思。一个是虎牢关3营战吕布啊，刘关张哥仨把吕布打败了。还有呢，就是关云长温酒斩华雄，谁也收拾不了这华雄了。这关羽说我去，曹操倒了一杯酒，说请壮士先饮此杯。关羽说你先放这儿，等我杀了他回来再喝。回来之后再拿酒杯还温的了，就说明关公这个马快刀狠。那么这2件事呢，在《三国演义》里写的轰轰烈烈。
历史上是谁干的这事儿呢？因为罗贯中本人呢是亲汉子，他是向着刘备这边，有啥好事都搁到刘备这头。其实这两件事呢都是孙坚干的，把吕布打退，斩杀华雄，都是孙坚干的。就最卖力气是这孙坚，连董卓呀都来气。董卓说：“这18路诸侯来讨伐我来，其他人都怕我，硬碰硬一碰，他们就往后缩，唯独孙坚这个傻小子跟我死磕到底。”结果孙坚把董卓打的从洛阳打到长安，抱头鼠窜。有人说这奇了怪了，这俩人多大仇，他能这么使劲打呢？这个《三国志》里边有记载，他俩是真有私仇。就孙坚打董卓也不是为了匡扶汉室，而是心里憋一股气。这个冤仇怎么结来的呢？这是汉灵帝时期，就汉献帝他爸爸。到晚期的时候呢，关西一带有人造反，呢，朝廷呢就派大臣张温呢去平叛去。张温呢就带上2员大将出征，一员是孙坚，一员是董卓。那么这个董卓当时名气已经很大了，你看《三国演义》里把董卓写的窝窝囊囊、贪财好色，不是，董卓在历史上是个很有名望、很有能力的一个军事将领。董卓当时就很有名，就不大瞧得起张温，这是你个文臣，你来统领我。所以张温一发号施令呢，他就顶撞张温，你这不对，你这个看的不对，我认为该怎么。可是呢，这张温呢，因为董卓名气大，他又依赖董卓，时间长，孙坚不愿意了，我能耐不比董卓小啊，张大人呐，你作为3军统帅，你怎么能让一个下级把你拿住？他说什么你是什么呢？这可不行啊！而且这董卓飞扬跋扈啊，你时间长了，你的威信哪儿去了？可是这话呢，白说了。张温根本就没听，没拿他的话当回事。而且这张温有点二，缺心眼儿，一转身把这话跟董卓说了。我看这个孙坚说了，说你有点飞扬跋扈，把董卓给气的，说好你个孙坚，你背后还讲究我。你想自那以后，张温作为主将不待见孙坚，董卓作为同僚排挤孙坚，孙坚这日子是越来越难过，基本上打胜仗领兵打仗是根本不让他去。所以孙坚当时是等于耗尽风霞，是憋气窝火，王八爬灶坑，多头受气在这。所以当时是孙坚心里窝了老大一股火，好不容易有这机会讨董卓，他就要把这股火发出来。他同时也要向所有人证明，尤其向董卓证明，你没什么了不起的，你看我收拾你一样。所以就是说，孙坚董卓这段极品冤家呢，是2个人之前就有私仇。《三国演义》里写了，这个私仇啊，最后把孙坚命都搭上了。怎么搭上呢？他把董卓从洛阳打走了，然后杀进后宫去，在这个井里头呢，发现了传国玉玺。孙坚高兴了，谁得这个谁就皇上啊，拉倒吧，我撤吧。结果撤的时候，袁绍、袁术很嫉妒他，想把这玉玺抠出来，就命令荆州的刘表在这个孙坚过江的时候去收拾他，结果把孙坚给弄死了。那真实的历史是不是这样呢？不是这样。孙坚确实死在刘表这儿，但是和这个没关系，和什么有关系呢？孙坚原来就带着30-40人，身边跟着他的这几个人，历史上都有名号，城濮黄盖、韩当、周泰啊，这个《三国演义》里也有这几个人。他带着这些人呢，没有多大的势力，他要想讨伐董卓呢，他得向人家借兵。向谁借兵呢？向淮南袁术借兵，找袁术。袁术就答应他了，说我这兵借给你了。所以他等于呢，为了出这口恶气报私仇呢，欠了袁术一个天大人情。回头袁术说孙坚，你这样，我跟刘表有仇，你去给我打荆州刘表。孙坚是去得去，不去得去，还这人情。结果呢，刘表呢开始闭门不出，后来派一员大将呢出门跟这个孙坚打，假装败走，孙坚追到个峡谷地带，结果被刘表的伏兵乱箭给射死了。所以你看这事儿说明啥？私仇冤家这事儿是个双刃剑，你弄好了快意恩仇，你舒坦了；
弄不好你命都搭进去。所以孙坚、董卓，这是我们翻开《三国演义》第一对极品冤家。要说最出名的冤家是谁呢？这得说是诸葛亮和司马懿。有人说你按你说那不对呀，应该是这个周瑜和诸葛亮啊。你看历史上周瑜说过呀，既生瑜，何生亮。其实所谓诸葛亮三气周瑜是没有的事儿。这是《三国演义》里为了增加人物冲突写了这么一段。就周瑜跟诸葛亮之间呢，没有那么长时间的对抗，因为他俩毕竟他是一个战壕里的，赤壁之战他俩是一家，所以要从冤家的角度讲，那可不如司马懿和诸葛亮。因为司马懿跟诸葛亮呢，一者在魏，一者在蜀，这是真正的冤家。那他俩这冤家体现在什么上？更多人想起来空城计，这个事儿在历史上也没有。空城计的时候呢，失街亭那会儿，司马懿在洛阳，离街亭老远了，他不可能赶过来。而诸葛亮呢，鬼精的，街亭一失，马上带兵退回汉中，绝不翻身险地。所以历史上是没有诸葛亮和司马懿空城计这段的。空城计呢，是唐朝时候有员大将叫张守珪，他在和吐蕃国开战的时候呢，守瓜州。当时吐蕃大兵来了，他使一回空城计，唯一这么一次，跟诸葛亮是一点关系都没有。那么说这两个人冤家体现在什么上呢？咱都知道诸葛亮六出祁山，九伐中原，他多次打败司马懿，但是基本没动了曹魏的元气。而且由于司马懿呢战术得当，打不过你我就硬守，我拖你。因为这个四川呢，蜀中一带呢，当时天下初定，粮食产量也不多，老百姓需要休养生息，国内呢还挺混乱的，所以诸葛亮呢这样劳师袭远呢，对于蜀国的整个的经济力量拖累非常严重。所以我这一拖你，你那边就坚持不住。就司马懿是一个水平很高的战略专家，所以最后诸葛亮六出祁山，九伐中原，最后在五丈原到底病死了。就是他俩你看着诸葛亮占尽上风，但其实司马懿真是他克星，就知道我是弄不过你，但是我可以呀，活活生生把你拖死。有人说这个司马懿用心挺歹毒，其实也不是。司马懿首先这种战术是他怕诸葛亮，他确实把诸葛亮在骨子里头都恐惧。《三国演义》里写叫死诸葛，吓走活仲达。诸葛亮死了，推自己木头车上面一个雕像，能把这司马懿吓跑。真实的历史没那么夸张，但是司马懿确实怕诸葛亮，怕到什么程度呢？曹魏皇帝说你呀跟诸葛亮打仗，两军对垒，司马懿连续闭门不出。他这闭门不出，一提诸葛亮，整不过他，别打。下边人不干了，为啥呢？有些武将啊，捞不着打仗，好不容易出来打仗了。你知道武将立功靠什么？不就得靠战争吗？所以你看，每当这国际上有冲突的时候，你看各国部队呢打，军队都喊打。历史上都是叫文官主和，武官主战。为什么呢？文官主和要谈判，文官的作用就发挥上了，就能立功了。武官主战一打仗，他立功了。可是战争我们知道流血呀，那得有多少人赔上？一将功成万骨枯。所以司马懿帐下这些武将不干了，说大都督啊，你这不是害这个曹魏呢，你也害我们呢。我们好不容易出来打仗，就等着这个立战功呢，等着回家老婆孩子热炕头呢，你可倒好，闭门不出，我们怎么立功？这些武将都要造司马懿的反。司马懿看这不行，想个办法，说咱打仗啊，这是大事儿，我得请示皇上。他给皇上啊就上折子，在这折子里头呢，他写明白了，说皇上你跟我呀玩个双簧，我就说我向你请示，打不打？你说不能打。这回来我跟将军解释了，是皇上不让打呀，咱能不听皇上的吗？就把这事接过来了。他跟皇上解释，真不能打，我打不过诸葛亮，一打咱准输，还不如死守呢。所以你看司马懿怕诸葛亮怕到这程度，不光是怕，这司马懿是诸葛亮的超级粉丝。
他还心里头极为仰慕诸葛亮。俩人到什么程度呢？你都想不到，说两军对垒啊，他经常给诸葛亮写信。这信写什么呢？当然不能是说，过两天你要打我了，我怎么防你？那不可能，军机大事不能泄露。这信里写什么呢？探讨一下天下大事，你看咱们打这么热乎，孙权那边啊如何如何？再不就是我的人生理想啊，战争结束之后找个桃花源往这一待，要不就跟诸葛亮八卦一下，哪个英雄好汉，你看他怎么样？我看他人不怎么地，听说他怕老婆，俩人写信就这个。这不是我在这信口雌黄，你翻个《三国志》里头有明确记载。所以说，你看这对极品冤家之间，有恩有怨，有情有仇，很有意思。而且司马懿呢，确确实实是个度量很大的人。他首先不是考虑你是我的冤家，而是想你的能耐哪儿值得我学习。一看确实我这辈子赶不上你，武不如孔明，他由衷的敬佩对方，把对方当做个偶像。这其实是很开阔的一个胸襟。所以这我们说是诸葛亮司马懿这对极品冤家很有意思。还有一对冤家呢，属于压制型的，就你一听他名听不得，闻风丧胆。谁呢？张辽和孙权。照理说俩人不是一个等量级的，张辽呢不过是曹操手下一员武将，而孙权呢这是一方诸侯，后来称王称霸了。说这孙权怎么怕张辽怕到这个程度呢？这是三国里头一场有名的战役，合肥之战。历史上也说濡须之战，这个大战役。合肥之战呢，当时是张辽率800多士兵守合肥，孙权亲率10万大军打合肥。你看800对10万，这太悬殊了。张辽当时说我们不能撤，就咱们得当敢死队，跑太丢人了。张辽打城门，直接跟孙权对垒。对垒的时候呢，张辽就认准一门了，说射人先射马，擒贼先擒王。咱不就800人吗？别的当兵咱不打，咱全奔孙权使劲，就奔中军帐打。最后哪怕咱全死了，把孙权弄死了，咱也值个了。这个头多大呀？所以这800人如狼似虎的就扑过去了。结果这义勇之劲还真了不得，打的我离孙权呢也就剩个100来米地方，确实把孙权吓坏了。这不要命，这也不打别的，你就冲我这儿来。这时候张辽一看再往前打那根本打不去，那10万大军守的跟铁桶似的。张辽说咱撤吧，往回撤。这时候孙权兵就追，这时候张辽这些800多人说剩下了几十个人。这几十个人，张辽回身一看呢，这几十个人在包围群当中，这哪行？提枪跨马又回来，杀进重围，把当时东吴很多的这个将军都让他给弄死了，把这20多人生生给救出去了。就这一战，把孙权打害怕了，说我没见过这么狠的，这太吓人了。这800个人让张辽一带能这样。这一战之后呢，《三国演义》里写嘛，叫江东小儿夜啼，闻张辽之名，亦不敢哭泣。就是江东的小孩啊，晚上在那哭，哇哇哭，他妈说别哭了，张辽来了，消停的不吱声。就说张辽在一战在江东成名，最主要孙权算怕了他，怕他到什么程度呢？后来就是每一次只要是东吴跟曹魏一开仗，当时魏主曹丕就派张辽去打去。只要张辽一去，孙权说咱撤吧，咱弄不过他。说白了给吓破胆了。一直到后来呢，曹丕兵分3路伐吴，再用这个张辽。张辽那时候老的，再加上有病，走道都走不动了。最后曹丕说那么抬你也得去，把他抬上战场去。抬上战场去，孙权一听张辽来了，咱是不是得撤呀？下面人说我主啊，不能这么干呐。这张辽啊，老迈年高了，而且病入膏肓，站都站不起来，你怕他干啥？不可轻敌，没准他是诈病呢。你看孙权这阵儿还惦记这事儿呢。曹丕说张辽你真了不起，那一战把孙权打的到现在没缓过劲儿。所以你看这对冤家就属于盛名之下呀，压得他喘不过气儿来了，斗志全无了。我们刚才说这几对冤家呢，你注意有个特点，
文学作品是喜欢冤家的，因为有冤家才有恩怨情仇，才有冲突。所以你这边看《三国志》，这边看《三国演义》，你发现《三国演义》在写冤家这块写的特邪乎，夸张极致。因为你爱看，咱们是看热闹不怕事大，看出殡不怕殡打，你俩人斗得越激烈越好。可是现实生活当中，我们总能听到这样的劝世良言，叫冤仇易解不易结。因为可能两个人结怨呢是一点小事，但是互相报复互相整的过程当中，小事变成了大事，最后弄得你死我活，甚至闹出人命来，越弄越大。所以最后咱还得说一句老话，这话是个颠扑不破的真理，多个朋友多条路，多个仇人多堵墙。昨天节目当中咱们给大伙说了刘备，今天呢咱们要说说《三国演义》另一个备受追捧的人物诸葛亮。那咱们这个结构和昨天差不多，咱得先跟大伙说说诸葛亮在三国里头是个什么样人。其实这都不用我多废话，民间的谚语多了是了，三个臭皮匠合成个诸葛亮这诸葛亮在三国里就是个神人。你看是天文地理一卜星象五行八作三分五点八索九丘，微不通微不晓，没他不知道的。而且前之500年后之500年，未出茅庐就知三分天下。咱们的民间文学呢，从各个角度都有意无意的神化诸葛亮。你比方说我说个对联，这是民间给诸葛亮做个庙，这庙两旁的对子，这副对子有意思，上联把1、2、3、4、5、6、7、8、9、10搁进去了，下联是东南西北中金木水火土。怎么写的呢？诸葛亮一生事迹都在这里边。上联叫收2川排8阵，6出7擒，5丈原前点49盏明灯，一心只为酬三顾。1、2、3、4、5、6、7、8、9、10。下联叫取西蜀定南蛮，东河北拒，中军帐里便金土木爻神卦，水面偏能用火攻。东南西北中和金木水火土，就诸葛亮一生这事儿基本都在这里边，各个事儿都是惊天地泣鬼神。那说他有没有这么神呢？那么历史上的诸葛亮到底是个什么人呢？咱们今天就把历史真实的诸葛亮给大家还原一下。我们首先说诸葛亮呢有能耐，能耐大，主要是指他军上这些战绩。那么诸葛亮呢确实未出茅庐就知三分天下，这是在《三国志·隆中对》里边说的很清楚的。说这诸葛亮呢未出茅庐的时候叫亮躬耕陇亩，号为梁甫吟，就他在家里种地，种地的时候还唱歌。那么当时刘备把他挖出来呢，主要是看上了诸葛亮是个战略家。你看把天下分的，你这儿跟孙权怎么着，这儿曹怎么着，这儿刘璋张鲁怎么着，是个战略家，并不是说真看着诸葛亮能打仗。所以把诸葛亮请出山，咱们这个《三国演义》里说，一出山就是军事，拿着令箭调动，关羽你这儿，张飞你那儿，赵云你那儿。关羽张飞他们不服气吗？这历史真实不是这样。把诸葛亮请出山让他干嘛呢？你是个战略家，一出山我封你官，什么官呢？叫军师中郎将。说军师中郎将那不就军师？不是，俩意思。军师中郎将呢是主管后勤供给的这样的官吏。军师中郎将什么意思呢？等于咱们现在的地税局局长，说白了收税筹粮饷供应部队是干这个的。说白了诸葛亮一出山干的是什么？地税局局长，收税的。他其实根本就一开始没有参与军事行动，为什么？业务能力不对，资历也没有，所以不可能参与赤壁之战前前后后那么大的场面。他一来既当税务局局长，又干了一件事，因为刘备知道这诸葛亮口才好，说实在唱歌不见得怎么样，口才诸葛亮那是中国好声音绝对的，就开始把诸葛亮派到东吴去了。咱们都知道舌战群儒，这可是诸葛亮干的事儿。
诸葛亮当时就是舌战群儒，说白了，刘备用你是制定战略的，不是让你直接冲锋陷阵，制定谋略怎么杀敌的。所以这个赤壁之战前后啊，主要是周瑜干的，是周瑜一手抓的。所以你现在咱们历史留下那些诗词，你看看，遥想公瑾当年，小乔出嫁了，雄姿英发，羽扇纶巾，谈笑间，樯橹灰飞烟灭，这都说周瑜的。没听说诸葛亮的，天下英雄随敌手，曹刘生子当如孙仲谋，这是说孙权，也没几个歌颂诸葛亮的。就诸葛亮并没有参加赤壁之战的指挥行动，基本都周瑜指挥。有人说那不对，那诸葛亮这未出茅庐知三分天下，到这儿来上知天文下晓地理。你看一开始诸葛亮舌战群儒之后，那就周瑜打黄盖，一个愿打一个愿挨，然后砍则砍得润，下诈降书，下完诈降书，诸葛亮粉墨登场，七星坛借东风，然后是直接这个火烧赤壁了。说这个过程当中呢，还夹杂着下诈降书之后庞统、庞士元巧献连环计。其实这里头有人认为核心就是诸葛亮借东风，没这回事，诸葛亮根本就没借过东风。这是周瑜长期在这儿生活，了解这块的气候，就每年到冬季的时候必有一段时间刮东南风，所以风借火势，火助生风威，直接就烧过去了，把曹操战船都给烧着了。说这是周瑜干的，跟诸葛亮一毛钱关系都没有。还有人说那草船借箭总诸葛亮的吧？那诸葛亮把鲁肃拽到船上了，子敬休要慌张啊，这是地道的胡说八道。因为历史上有草船借箭这个事儿，但草船借箭的主人公并不是诸葛亮，是谁呢？是孙权。而且时间也不对，时间也不是赤壁之战，是赤壁之战之后5年，《三国演义》里写了有个濡须之战，就孙权与曹操隔江对峙，等于呢这边是曹操大将张辽，这边呢是孙权自己亲自带兵督战。当时呢第一仗就把曹操给打灭火了，因为孙权江东军事擅长这个水战。之后呢曹兵坚守不出，孙权为了看看曹营水寨的虚实，趁着有一天大雾垂江，孙权驾船出去，也怕曹孟德突然袭击，所以呢鼓乐齐鸣，就好像是送亲的船似的，来到这曹营跟前看。这时候曹操不知道虚实啊，不知道来多少船，有雾啊，那怎么办呢？防御性打法，万箭齐发，这箭射到这些船这面了，不一会儿这船倾斜了，这边沉了。孙权说赶紧给我换一面，那面再射完了，载着这些箭回去了。这是发生在孙权身上，而且是赤壁之战结束5年以后的事，跟诸葛亮又一点关系没有。所以就是我们最熟悉的《三国演义》第一个宏大的战争场面，赤壁之战前前后后发生这些事儿，和诸葛亮基本上都没有关系。那么我说这儿，有的观众朋友说你这不糟蹋诸葛亮吗？我们了解到那诸葛大名垂宇宙，了不起的人物啊，怎么着你说什么都不是他干的？哎，有他干的。咱们下边就说说真实的诸葛亮到底干了哪些事儿，我们怎么去评价他。首先一个诸葛亮干的一件事儿，反映出了诸葛亮是个口才极佳但是尖酸刻薄的人，就我们说舌战群儒。说白了，诸葛亮的嘴皮子在三国里都是这个的。他不仅有舌战群儒这样的光辉业绩，还曾经在两军阵前直接骂死老王朗。司马懿那边王朗岁数大，说没事，我愿凭3寸不烂之舌，2行伶俐之齿，说服那诸葛村夫降我曹魏。老头以为自个儿有能耐呢，他没想到诸葛亮嘴皮子比他利索多了。上来他没等说话呢，诸葛亮把话抢过，这顿给他骂，你这苍然老贼，好手匹夫。这老头本来呀，那时候一口痰上来就憋住了，诸葛亮再一骂他，一口气上来，坏了。那会儿人不知道，这就脑血栓。当时老头一着急，扑通从马上掉下来了，死了。就说当时诸葛亮几句话呀，骂得他急火攻心，尖酸刻薄。你就看他舌战群儒里边，这是正面的时候呢，诸葛亮这一招就是
咱就说打人别打脸，骂人别揭短。诸葛亮专门往你痛处挖，一骂你呢，你张内长李爷短，撒蛤蟆五个眼，你家过去那些破事的全给你周出来。第二点呢，诸葛亮不光是个最佳辩手啊，对方辩友注意了，不光是这个，诸葛亮同时还是一个好演员。体现在哪儿呢？演技非常高。大家还记得这个三气周瑜，当然三气周瑜也不是诸葛亮干的，但是柴桑吊孝确实是诸葛亮。因为周瑜死了之后呢，当时刘备这边的主要方针呢是东和孙权，北拒曹操。你周瑜死了，咱得表示表示，打发诸葛亮柴桑吊孝。柴桑哪儿呢？现在的这个九江，汉代时候叫柴桑，到那儿去吊孝。吊孝这过程大家都知道，诸葛亮一进来，哎呀，喜在公瑾，痛在公瑾，开始哭。你把人给气死，回头再来哭，你怎么的那也是假的。但为什么诸葛亮眼泪说来就来，都没用辣椒水，没用什么的呢？这诸葛亮是个演技派的好演员。那么再有第三点，诸葛亮是个什么人呢？有着很强的权力欲，也不乏好大喜功，但是不够审时度势，略微显得贪图虚名。为什么这么讲？出师表里的诸葛亮说，自受命以来，数夜忧叹，恐托付不效，以伤先帝之名，故5月渡泸，深入不毛。今南方已定，兵家已足，当速捷弩钝，挡出奸凶，恢复汉室，显得诸葛亮鞠躬尽瘁，死而后已，忠心耿耿。是不是这样的？当时蜀中啊，在魏蜀吴三国里头，国力是最弱的，连天战争，人口还少。你看那出师表一开头，今天下三分，夷州疲惫，就咱这不行，此诚危机存亡之秋也。就到了生死关头了，你国力不行，危机存亡，你该怎么办呢？赶紧关起门来，好好发展自己经济，励精图治，这正经的增强国力。可诸葛亮用什么办法呢？没有，反而大动刀兵，六出祁山，九伐中原，要跟曹魏争天下正统。你想想，这是真正的治国之道吗？把先帝的遗愿来实现，那是要先保本再虚图后进，而不是作死。诸葛亮当时六出祁山，九伐中原，在我们看就是作死，不顾蜀国的国力，连年征战，穷兵黩武，最后蜀中国力越来越完蛋。等诸葛亮一死，姜维一个人根本撑不住。所以到后来邓世载偷渡阴平，邓艾打到绵阳这一带的时候，偷袭的时候，连成都附近的就成都军区卫戍司令的部队都布防不到那个地方，蜀国的国力那就完蛋。所以他和诸葛亮这些年竭泽而渔，焚林而猎，杀鸡取卵有直接关系。所以你看成都武侯祠上面有副对联，你们各位旅游你看看，那副对联写得非常好。上联叫能攻心则反侧自消，自古知兵非好战。下联叫不审时机，宽严节物，后来治蜀要深思。就什么意思？你得审时度势。但诸葛亮有人说他太严厉了，对待下边人一点也不宽容。但是这副对联的作者告诉大家，你无论是宽还是严，前提得审时度势。天下这个情况，蜀国宜自保，宜发展经济，励精图治，而不是主动进取攻打别人。那诸葛亮为什么国力耗到这程度他要打呢？他也知道自个儿身体不好。诸葛亮肺结核这病，五丈原呢死，向天再借活多少年？像那说的向天再借500年，他真想多活2年，活不了。他自己知道身体不行，所以他想活着的时候尽快建功立业。那这为了谁呢？不是为了蜀国，而是为了个人的千秋功业。所以你从这个角度来说呢，诸葛亮啊，有点自私，图自个儿虚名。那我说到这儿，可能有的朋友不服气，说那这诸葛亮为什么各地方还建武侯祠啊？诸葛亮的庙什么的，把他奉成圣人一样人物呢？人家鞠躬尽瘁，死而后已呢？大伙儿注意，这不光是罗贯中美化诸葛亮，之后历朝历代的统治者都有意识的美化诸葛亮。为什么呢？把诸葛亮能耐捧得高高的，然后告诉老百姓，你看诸葛亮能耐大不大？大。
那么大的能耐，人家都没有野心，都不造反，都辅佐皇上。刘禅傻不傻？二傻子那是。那么次的人当皇上，你看诸葛亮忠心耿耿，言外之意什么呀？我朝皇帝无论何等昏庸，你等能耐多大，可别造反啊！老老实实辅佐于我。大伙儿说到这儿明白什么意思吧？吹捧诸葛亮就是政治洗脑，让大家不要造反。诸葛亮能那么大，都听皇上的，你们多了什么呢？所以历朝历代这些皇上以及皇上身边的知识分子都明白怎么回事。吹捧诸葛亮其实是保护自己、维持自己皇权独裁的一种恰当方式，是一种洗脑的方式，是精神上的跑马占地。所以这种思维方式呢，不光是影响了很多文臣武将，连有些大文豪都深深迷惑。你像杜甫，咱们学过杜甫不少诗，在杜甫诗里都按照这个思路吹捧诸葛亮。最后咱给大伙说杜甫一首诗，你肯定听过，什么呢？丞相祠堂何处寻？锦官城外柏森森。应阶碧草自春色，隔叶黄鹂空好音。三顾频繁天下计，两朝开济老臣心。出师未捷身先死，长使英雄泪满襟。我们这节目呢，给大家说了有关《三国演义》里几位这来路不明的千古谜团。其实比这几位更加扑朔迷离的呢，是《三国演义》里边两个顶级谋士给大家带来的谜团。哪俩顶级谋士呢？咱们都知道有句话叫伏龙凤雏，得一而安天下。伏龙谁呢？就是卧龙诸葛亮。凤雏谁呢？庞统庞士元。这话是怎么来的呢？其实就是未出茅庐便知三分天下，名声老早就在外头。他说刘备当初这东躲西藏的，就跑到个小山村，碰着一位隐居的世外高人。这个人谁？叫水镜先生司马徽。司马徽留刘备住宿，第二天刘备走的时候，他告诉刘备叫伏龙凤雏，得一而安天下。这俩人你要得了一个，那天下都是你的。所以正因为这一句话，《三国演义》里边两个顶级的谋士诸葛亮、庞统，这才结下了千古奇缘。咱们这期不光说他俩之间的关系，更主要一点咱得比一比，说伏龙凤雏这俩谁能耐大本领高。再一个告诉刘备得一而安天下，后来刘备这俩人都得了，最后天下也不是他的。咱都知道三国归晋吗？其实等于让曹操那会儿都给灭了，这是什么原因？咱们先得说一个话题，就是这诸葛亮和庞统这两个人在《三国演义》里分量差别太大。一个是呢黯然登场，一个是闪亮登场。何谓闪亮登场呢？诸葛亮那谱得多大，刘备三顾茅庐才把他请出来。说为什么是这样呢？首先我们说诸葛亮在搞营销上、推销自己上远胜于庞统。你看诸葛亮怎么推销的？咱们这个隆中对一开篇叫亮躬耕龙母，号为梁甫吟。每次比喻管仲乐毅，诗人莫之许也。为柏陵崔州平，颍川徐庶元直，与亮友善，蔚为信然。就说诸葛亮躬耕龙母，在南阳卧龙岗当个农民，其实他不干活，下边有长工的。号为梁甫吟，没事唱个曲儿，写个诗词弹弹琴，嘴里哼哼梁甫吟，这上古时候的乐曲。每次比喻管仲乐毅，就我好比春秋时候的宰相管仲，战国时候的治世能人乐毅，我好比这两位。你可别小瞧，这是他自我营销非常高明的方法。为啥？诸葛亮周围这不都是农民吗？种田的。诸葛亮专门对这些农民搞自我营销，给他造势。如果他跟知识分子造势，文人相轻，不一定捧他。他跟农民怎么造势呢？他天天摇着鹅毛羽扇，人家农民都在锄禾日当午，汗滴禾下土。他大中午出来了，摇着羽扇转悠。而且诸葛亮美男子，长得还漂亮。这农民一看，这个人也在咱这住，怎么不种地呢？天天摇着扇子直晃的，还长得还挺漂亮，这是大仙儿啊！这农民一看跟我们不一样，说明这个人是高人。
你看那金城武演诸葛亮，你为什么摇羽扇呢？我为了保持冷静，这才是说装大尾巴狼。而且呢，他跟周围宣传说这个人自比管仲、乐毅。说管仲谁呀？齐桓公时候的丞相、宰相啊。哟，他跟那大官一样。农民眼里他就认这官啊，说这人跟他大官一样，这可是能人了不起。所以你看刘备三顾茅庐时一打听，说诸葛亮什么，农民都说了不起，管仲大官，怎么了不起也不知道。就说诸葛亮在这个时候已经在周围的社会舆论当中把自己推销出去了。他搞营销很有一套。再你看刘备三顾茅庐，其实诸葛亮憋一肚子劲儿想跟刘备干，但为啥一顾茅庐二顾茅庐他不同意甚至不见面呢？这就是技巧。我举个例子你就明白。你说这个男孩追女孩，跟女孩表白，我很爱你啊，我就没有你我都活不了。这女孩说那行，没你我也活不了，俩人就成了。你这么容易就追到手了，就不一定珍惜。有的时候这男孩挺贱的，那越费劲越追不上他越来劲儿。这就是一种叫饥渴营销，给你制造一种饥渴效应，你得不到，越得不到越好，得到了不珍惜，太容易了。做买卖都是吗？就宁可要跑了，不能要少了。这里头有一定风险，但是一旦这大鱼钓上来，那就相当理想。所以诸葛亮为什么折腾刘备3次，让你觉得你得到我不容易，那你就得加倍珍惜。所以诸葛亮在这方面的情商、营销水平非常高。那么相对比庞统呢，差多了，不是一个档次。庞统本来先天条件就不如诸葛亮。诸葛亮美男子啊，当年唐国强扮演，后来陆毅扮演，哪人不漂亮？可是庞统是个什么人呢？粗眉毛，这眉毛特别粗，短胡子，黑脸，鼻子往上翻翻着啊，就地道的丑男，长得难看。而在营销自己上他也差远了。你看庞统呢，原来呢到这几个地方走过，说白了应聘去，先到哪儿呢？到江东找孙权。这个过程就特别失败，说白了等于面试官招聘。那孙权主子呀，孙权上来人就问你了，你治何经典呐？意思是你是儒家呀、道家、法家、阴阳家、纵横家呀，哪个流派的？拿哪个大学毕业证书啊？谁是你师傅？其实这很正常，咱现在你应聘人也得问哪个大学毕业的，985、211都得问呢。我知道你来历。庞统一听这个不愿意了，带搭不起理的，我没啥流派，我随机应变，你需要啥我给你啥。孙权一听很不痛快，你这口气大的吓人呢，这你在我这主子面前还这么牛呢？孙权说，我这能人异士也不少，有一个人你想必听过吧，姓周名瑜，字公瑾。周公瑾13官拜水军都督，乃江东大才呀。孙权说他什么意思？你少在我面前嘚瑟，在这显摆。周瑜你知道吧？我这有能人，就意思是教训他两句。庞统呢，一点没捋着胡子，言外之意啥？周瑜跟我能一个档次的，那这差远了，把孙权给气的。你这么小瞧我手底人，你就是藐视我，出，把庞统给撵走了。就这次求职经历是非常失败的，而且庞统这个人呢，不会借势，反而是有点小傲气，太牛了。而且后来他跟刘备啊没眼力见，为啥呢？你看这个谋士啊跟主子这关系很难处。诸葛亮虽然三顾茅庐的时候那大尾巴狼装的啊，这个什么草堂春水足，窗外日迟迟，给张飞恨他，一会儿放把火把他抓起来，恨成这样。可是真见到刘备的时候，人家诸葛亮捧刘备，就是人家会拍马屁。可是庞统呢，情商不行，他跟刘备入川呢，打刘璋，打了一场胜仗。晚上庆功宴喝酒嘛，刘备乐的也喝多了，我这今天高兴，我打胜仗好，我心里头舒服。庞统也喝多了，歘一盆冷水泼过来，
哎呀，主子呀，我看你呀不对，是咋不对？你素来标榜自己仁义，打自己兄弟打了胜仗，占人家地盘，这是非正义战争啊！完，你乐成这样，你不假仁假义吗？你说刘备得气到什么程度？刘备一贯玩这一套，没让敌人给戳穿，让自己人给戳穿了。刘备当时就打的酒宴不欢而散。过了一天，刘备酒醒了，哎呀，我平常装的挺像啊，我哪能这时候漏了呢？赶紧把这庞统叫来。哎，这昨天这事儿啊，哎，我觉得咱们的有错，意思让你这庞统有台阶，给我认个错就得了。庞统说：“哎，要说有错，咱俩全错了，根本不认这账。”所以说，庞统在情商和自我营销方面，照着诸葛亮差多了。那么说情商、自我营销这软件，那两军阵前对垒出智谋，这可是硬件啊。既然他跟诸葛亮并列，他硬件照诸葛亮差多少呢？不差。咱们看庞统这辈子，你要总结他干的事儿，因为他死得早，他总共就是干成了2件成功的事儿，2件失败的事儿，而且各分成大胜、小胜、大败、小败，加起来4件事。何谓大胜呢？咱们上集说了，吃苦肉献连环，就献连环计，让曹操把船拴一块儿，结果周瑜一把大火把曹操烧这个惨。这没有庞统献连环计，火烧赤壁不会有这么大胜，这是庞统很漂亮的一件事。小胜是什么呢？前面我说拿着2封推荐信见刘备，不拿出来，刘备也不知道，是都知你庞统名气大，可是我现在我身边有诸葛亮啊，那怎么整？这么着吧，试试你多大能耐嘛，给他派一个100里地的小县城当着县令去。结果他去了以后呢，这庞统来劲了，天天在衙门里喝酒，早上一顿，中午一顿，晚上一顿，3个饱1个倒，老百姓几乎喊冤不理，退堂。结果这事一传张飞耳朵里，张飞说这不行啊，我哥哥让你当县官，你就这么干。张飞拿出当年鞭打杜佑那劲儿，到下边视察去了。一进衙门里边，一鼻子酒味，弄得张飞都想喝了。一看呢，庞统庞士元在这个大堂之上那椅子那睡得呼呼的。张飞过去拍，你给我醒醒，怎么回事呢？完，庞统一睁眼睛，哦，三将军来了，舌头喝的都短了。张飞质问他，我可听说你100天没理这个政务啊，那么多百姓击鼓喊冤，积攒多少案件你不断？他倒是小事儿，升堂，把这100天来所有冤枉案子你们都来。庞统这个耳朵这听，嘴里头说，笔下写，两边师爷衙役给断，送回去，唰唰没半天，100天的公务全处理完，把张飞看傻了。这真有能耐，这个人啊，这么聪明。这时候张飞回去跟刘备说，庞士元非100里之才呀，100里地搁不下的。这刘备才开始重用他，所以这是他干的第2件很有光彩的事。说2败是什么呢？有一小败，有一大败。小败是什么呢？刘备入川要夺自己宗亲刘璋的地方，你把请来吃饭，你是他哥哥呀，汉室宗亲他得来，给你面子。吃饭过程当中啊，我命大将军魏延，魏延站起来说，我舞剑助兴，舞他跟前噗一剑，把他捅死，以绝后患。其实厨艺不咋高，咱们谁都知道，鸿门宴嘛，项庄舞剑，意在沛公。这说白了，老刘家老祖宗就差点死在这上。结果人刘璋下边有武将呢，像冷包这些人一看，干嘛呀？蹭蹭蹭都站起来了，一下站起5、6个啊！你一人独舞，不如众人一块舞。苍凉把剑就亮出来了。这架势根本不是要舞蹈，就是要打仗，要出人命。刘备站起来，刘璋一站，哎呀，这，我们兄弟俩，你们这干嘛？不可动刀兵，把这事就压下了。所以这是庞统之小败，没成功。这没成功还怪魏延演技不好，还有一大败，这大败就送了庞统性命。就入川之后呢，说是刘璋已经有准备了，咱们也不能坐以待毙呀，咱得主动进攻啊。庞统就出有上策、中策、下策
给刘备出，说下策太缓，上策太急。刘备说咱中策吧。刘备引一路军马，庞士元引一路军马。结果庞统带着这一路兵丁的时候，到了一个地方，这个地方叫什么？叫落凤坡，犯了忌讳，他叫凤雏。落凤坡这儿中了刘璋手底下大将的埋伏，结果人家万箭齐发，乱箭穿胸，把庞统射了。所以当然这个呢是有点迷信，说诸葛亮死到五丈原，庞统死到落凤坡啊。你要如果把庞统这几件事综合在一块看呢，庞统的智商不比诸葛亮差，计谋上挺厉害。那么也就是说硬件他不比诸葛亮差，软件要弱于诸葛亮。那么这事我们就要解释一个谜团了。司马徽说了，伏龙凤雏得一人安天下，刘备这俩都得了，为什么没有安天下？这个要诀就在于得一人安天下，你得俩就安不了了。说这什么混账逻辑呢？有那么动画片大伙记着吧，三个和尚，一个和尚挑水吃，两个和尚抬水吃，三个和尚没水吃，就这个道理。诸葛亮当初为什么选择刘备？他为什么不投孙权呢？孙权有周瑜、鲁肃、张昭众多谋士，他为什么不投曹操呢？曹操有郭嘉、程昱、荀彧、荀攸，就诸葛亮到那都得有个实习期，他不像到刘备这公司没人直接上岗。而诸葛亮到这把持大权之余呢，也给刘备招揽人才，但招揽这些人才也是武大郎开店，没给刘备招什么第一流人才。这下蹦跳出个庞统来，你想想跟他能耐不相上下，诸葛亮心里能痛快吗？反过来到庞统这也是如此啊。庞统一辅佐刘备，刘备一张嘴，我家军师说呀，庞统说诸葛亮是你爹呀，说啥你都听，我在这我还怎么说话？所以这两个人一凑在一块肯定得顶住，这是一定的。而且诸葛亮头一回见庞统，俩人就不和，那是赤壁之战结束之后呢，三气周瑜的事，把周瑜气死了。诸葛亮到柴桑吊孝，演技派，结果把小乔夫人呐、鲁肃啊，还有东吴群臣都感动了。看来我家都督心胸狭窄，人家诸葛先生跟我家都督惺惺相惜，都被诸葛亮给迷惑了。结果诸葛亮一出来碰着庞统了，庞统哈哈大笑，说好你个诸葛孔明啊，你把这个周公瑾气死了，你现在又假慈悲，你跑这儿来又吊孝来了，你瞒得了别人瞒得了我吗？咱们都千年狐狸玩什么聊斋？直接给戳穿了。诸葛亮也哈哈大笑，其实一边笑一边咬后槽牙呀，恨呐。为啥呢？你这个如果一旦有的事儿你啪嚓给点破了就完了，就看透不说透还能做朋友。我知道这事但我不说透。可是庞统这嘴损，舌尖牙利，直接就给戳破了。诸葛亮心说哪儿都有你，心里都恨死了。所以那个时候他跟庞统就不和。所以这二位咱们一比较，我们可以得出一个结论：诸葛亮情商、智商、自我营销样样皆通，而且精通心理学。庞统呢，智商很高，其他方面不如诸葛亮。诸葛亮搁到现在都能当心理学家，就说诸葛亮的综合能力好于庞统。这就好比呢，我们上学那时候说谁高考状元，大家很重视。可回过头这些年看，从那个7、8年恢复高考到现在，历年的各省的高考状元很少成为这个行业里最顶尖的人物，就很少成为行业里顶尖的精英。为啥呢？高考状元在我们那时代就是认真学习，说白了学课本智商高，但其他应对社会问题的情商有时候不那么高。所以你光一样行，你在社会上不见得能成功。当然咱们不是说在这儿呢要学习诸葛亮啊这些阴谋诡计啊，怎么害人呢，怎么算计啊，这是次要的。最主要诸葛亮这个人呢，谦虚冷静，审时度势，而且不招人烦，不像庞统有时候戳人肺管子。我认为这方面情商层面的东西值得现在年轻人学习，尤其现在大学毕业生这么多，你怎么能尽快在职场上站稳脚跟呢？那么诸葛亮这一套属于情商层面的东西，高于庞统的东西，值得我们年轻人好好琢磨。
这三国呀，说不完道不尽。昨天呢，咱们说了诸葛孔明，今天咱们要说到早期的一个重要对手，那就是周瑜、周公瑾。那么我们平常生活当中，大家经常用的词儿，什么一时瑜亮啊，既生瑜，何生亮，都说明这两个人呢，确实在那个特定的时段堪称是一对对手。可是《三国演义》里头呢，把这方面过分的抬高了诸葛亮，把周瑜弄成了一个气度狭小、总算计人，最后还算计不过人家，赔了夫人又折兵，这么一个失败者的形象。那么这一点呢，明显是违背历史真实的。咱们看苏东坡写：遥想公瑾当年，小乔出嫁了，雄姿英发，羽扇纶巾，谈笑间，樯橹灰飞烟灭。羽扇纶巾，这谁？咱们民间认为这是诸葛亮，其实这都是人周瑜，不是诸葛亮。那么新三国这个编剧和导演呢，他明显的想在这方面把这个颠倒的历史再稍微正得过来一点。所以说这里边呢，新三国里的周瑜他从这个故事情节的设计上来看，兼顾了周瑜这些比较优良的品质。比方说，最开始周瑜什么时候出场孙策要离开袁术的时候，那个时候周瑜家里头的家产变卖了，带着这个资金钱粮，直接来帮着孙策打秦国，可以说是重情重义的一个好人。后来娶了小乔，给小乔两个人恩恩爱爱，又是一个好丈夫的，等于是殚精竭虑替这个东吴、替孙权操心，而且面对曹操的时候临危不惧。在跟诸葛亮两个人斗智的过程当中其实周瑜对诸葛亮是惺惺相惜的。赤壁之战，孙刘联合要拿下曹操，拿下完曹操，争夺荆州一带就成为一个重要战场。而这时候，刘备就由原来的盟友变成了一个可怕的对手和敌人。而诸葛亮这么有能耐，那对于东吴将来威胁非常大，所以不如早图之。其实他最后想收拾诸葛亮，更多是替集团利益考虑，不是说他就真嫉妒诸葛亮。我们看这些情节呢，应该说在这个新三国里边都得到了一个相对完整的体现，就是把周瑜这个形象多多少少的从《三国演义》里那个误区当中给往回拉一拉、拽一拽。那么呢，这时候我们看出演周瑜这个人物叫黄维德，不是大陆演员，身高也挺高，也挺帅气个演员。导演选他就是把周瑜那种风流倜傥的劲儿要给演出来。可是我们注意呢，周瑜这样一个形象把握起来其实有难度。一方面呢，他有雄才伟略，也是沉静果敢一个人，不是毛毛躁躁的。可另外一方面呢，少年得志，15岁出来打仗，20多岁官拜水军大都督，统领湘东6郡81州兵权，执掌100万雄兵，而且娶了小乔，老婆还漂亮。这少年得志就难免就是骄傲气，有点傲气，这是可以理解的，人之常情。那么不可避免的，导演就要求黄维德得把周瑜那种帅气劲儿傲劲儿给演出来，而且呢，他不能丢掉他胸有城府，他有韬略。那么这个对一些年轻演员他是个难题。所以我们看黄维德演周瑜，我个人觉得并不成功。当然我们说他之前的一系列周瑜形象，每个人都只是发挥了周瑜的一点，因为你要把一个很综合的人物在90多集电视剧当中撑开了比较难。你比方说这个老版三国90年代初那版是洪宇宙演的这个周瑜，外相倒是很漂亮，但是他这个呢，把周瑜那种嫉妒心强小心眼儿心胸狭隘那个劲儿给演出来了，其他方面的东西就很难看到了。这个，那么我们再看吴宇森的《赤壁》里边，梁朝伟演的周瑜，把周瑜那种风流倜傥的劲儿谋略高人一筹跟诸葛亮惺惺相惜演，其他方面可以只好放下。也就是说，我们演绎一个耳熟能详的人物，就如同莎士比亚写哈姆雷特是1000个人心里有1000个哈姆雷特，你要演好这个人物，要么是平平庸庸的把所有东西摞一块，要么选择是我揪住他一点演出彩来，剩下我就不管了。所以我们说黄维德呢，明显是想按前一种把导演给他的所有要求这个彩都带出来，但实践证明他的能力驾驭不了这样的一个角色。
文化底蕴的什么各方面都不行。所以现在为止，我一直对咱们有些这个导演呢，用这个港台演员，尤其港台青年演员，其实他的青年演员，我们说他的演技，有的时候我们承认，一帮他们有的虽然年纪轻轻，也是老戏骨，比这个大陆内地这边要好一点，但是他毕竟限于年岁。而且我们说，每个演员的文化素养跟你住哪个地方没有关系，他主要是看你自己的修养，你爱不爱读书，人生阅历怎么样。往往用年轻演员冒险就在于他的人生阅历没到那儿，他驾驭不了这样的角色。可是黄维德呢，还想努力演好，所以我们感觉他演周瑜是绷着演，时刻在那使劲，但是憋着劲儿不知道往哪儿使。给我的感觉就好像什么呢？好像黄维德演的周瑜啊，就像好像人进了厕所蹲着呢，别人进来一看呢，他得冲人瞪眼睛，意思你看我蹲着上厕所我多酷，眼神还得瞪着。黄维德有这种感觉，这劲儿有点使大了，努着那么演。所以我觉得这个周瑜啊不是那么很成功。那么周瑜呢，我们说在历史上来讲，他这种雄才伟略的程度呢，并不比诸葛亮他们差多少。但是周瑜遗憾有一点，他不同于诸葛亮、曹操、刘备这些人，这些人有一个明确的战略目标。比方说咱们说刘备，那就是具有荆襄，然后占领益州，图汉中，进而两路齐下，取这个天下。曹操什么把北方平定之后呢，压力一点点往南，逐渐的把南边这块都统一，这是他一个战略。孙权呢是保长江中上游这我都能弄下来，然后据江而治，进而向北方进发，一点点蚕食，这都是一个系统战略。但周瑜呢并不是个战略家，周瑜是一个有政治头脑的军事统帅，在军事统帅这方面是个天才，打仗呢是没得说，但他在整体战略上呢，有的时候啊稍微有那么点欠缺。但是在具体的算计上，周瑜的能量并不比诸葛亮他们差多少。你比方我们举一个简单例子，其实我们大家看赤壁之战，赤壁之战谁指挥？就周瑜指挥。诸葛亮呢是前期做了点工作，后期敲敲边鼓。赤壁之战第一功臣是谁？毫无疑问是周瑜。而且在正面战场上抗击曹军的就是东吴军队。刘备军队干嘛了？打游击战，其实是游而不击。敲敲边鼓，最后要获胜的时候上去捞那么一把，及时抢夺胜利果实。所以刘备集团在这个赤壁之战当中呢，不能说他没贡献，但是投机成分很严重。主战场基本都是周瑜带领着东吴军队来完成正面抗击曹军的这样的任务。那么为什么后来周瑜就肯于把最后比方说华容道，关公有可能把曹操逮着杀了，这么大功劳周瑜就肯让出去吗？这里头啊，周瑜是经过精密计算。为什么会出现这情况？周瑜早就算计好了。第一个，江东有多少兵呢？当时不过5万多人。曹操有多少兵呢？号称100万，统领雄兵100万吗？说这是他多少倍？我们说咱抛开说荆州兵投降了，没战斗力，北方兵到南方水土不服，不习水战，都抛开这些，那你东吴兵力从实力上也不如曹操，这是毫无疑问的。你加上刘备那点兵也不够。那么兵法上讲，实则为之，我10倍你的兵力，我才可以包围你。这时候周瑜能在正面战场，在赤壁之战打败曹操就不错了，他已经没有更多的力量呢对曹兵进行包围围歼战，所以他一定得跟刘备联合。再一个，他跟刘备事先都商量了，咱们两家分兵，在水战上我们东吴水战厉害，正面抗击，然后在陆路上把曹操打败了，你在陆地上去截击他，就是跟刘备之间他们有分工。孙刘联盟，你不能刘备就瞪眼看着我们在长江上打呀，你啥也不干呢。所以说双方得各有各分工，周瑜也得兵分出一路去，让这个刘备他们发挥作用，这是双方之前谈好的一种分工。更主要一点很有意思，这个周瑜在这时候采用了一个办法。你比方说这个月黑风高之夜开始火攻，把曹操战船都烧了。周瑜呢用有限的兵力呢，在3面造势，
空出一面让你跑，往哪儿跑？就往刘备那边跑。说这周瑜想干嘛呢？他有他心思，他自己兵力不是包围不了吗？让刘备帮忙，他有意识的把曹操呢主力大军都往刘备那撵。一个是这个残部要真有战斗力，让你刘备跟他掐消耗一下子，要真不行，我东吴过去再打扫战场，那我们就稳操胜券了。再一个是我把他撵到刘备那儿去，我虽然大败曹军了，这个刘备跟曹操有仇啊，他知道汉贼不两立，王爷不偏安呢。见到曹操血换同人呢，我非宰了你不可呀。可是我们说呢，周瑜能耐大，诸葛亮能耐也大呀。周瑜这么想，诸葛亮也这么想，要怎么两个人惺惺相惜，思路是完全差不多的。诸葛亮一看，好你周瑜啊，你跟我玩这一套行。所以诸葛亮也有安排，我主要的兵力用来干嘛呢？什么这个长沙呀、零陵啊、贵阳啊，我抢占这些地盘，先把地盘占上，等于抢占胜利果实。所以诸葛亮在这儿都算计到了。所以你看，诸葛亮、周瑜这两个人，大家对整个三足鼎立的形势看得很清楚，知道曹操势大，孙刘联盟，曹操战败，孙刘两家可就不是联盟关系了，只有永恒的利益，没有永恒的朋友。随时这个战略都会随着形势的变化而发生变化，这时候主要矛盾就会转化到孙刘对荆州的争夺上，而不再是对曹操。所以不能让曹操突如其来的来跟其中一方结盟，另外一方马上是弱势。那么三国这个三角地带呢，它其实是个零和博弈。什么叫零和博弈？就没有说双赢的时候，你占点便宜一定有人吃亏。所以孙刘曹三家是咬在一块的，不能孤立看问题。所以这点上来讲啊，周瑜跟诸葛亮认识的都是非常非常准确的。所以我说在战略上，周瑜很了不起，并不比诸葛亮差。那么具体实施上呢，从《三国演义》的描述来看呢，应该说周瑜有的时候啊，没有诸葛亮那么指挥若定，而且看的这个步啊，没有诸葛亮看的那么远。比方说，他最后出了一个败招，就是想用孙权的妹妹嫁给刘备这方式来要回荆州，这个就是周瑜的一个失策。他低估了刘备，也低估了诸葛亮。这样的东西，诸葛亮、刘备啊，怎么也能看出来怎么回事。除非你用硬性的软禁刘备，可没想到呢，诸葛亮算好了这招，有吴国太这个死保着刘备的这太上皇，周瑜也不好干什么。那么这个说起来，就说到这个诸葛亮啊、周瑜这些人的韬略问题。何谓韬略呢？中国古书讲究六韬三略。这个六韬是什么呢？它分龙韬、凤韬、虎韬、狼韬、豹韬、犬韬的六韬，就六种动物做代表。这个周瑜啊，凤韬。什么叫凤韬呢？也是百战百胜，好多时候都算到。可是呢，他这个出招啊，不是那种阳刚的光明正大，有时候难免有点阴柔的旁门左道。你比方说用孙小妹这种美人计诓刘备，这个为之凤韬当中的一个弱点。有时候好走点旁门左道，搞点阴柔之计。那龙韬不一样，你看诸葛亮以正和以奇胜，堂堂正正的，算无一策，这为龙韬。那什么是虎韬呢？虎韬就百战百胜，像赵子龙啊，一辈子没打过败仗，你能围绕赵子龙制定战术。诸葛亮为什么愿意用赵云？赵云总打胜仗，跟着五虎将天天打胜仗，赵云就是代表，这为这个韬。豹韬是什么？文武双全者谓之豹韬。谁是代表？岳飞代表。说为什么这个文武双全能当元帅，这样为豹韬呢？过去中军大帐这桌子上啊，左边这位置部队里左为上，右为下。你看这个和平时期丞相，那是什么呢？右丞相比左丞相大，可部队里左将军比右将军大。左边这放什么？放着虎符，调动这个兵的这种印章。右边呢，一个大盒子，敞开盖，上边是令旗，写着令。最后一个呢，是一杆徽旗。我们说这是我麾下大将，就那个徽字。这个徽上面写着，比方说元帅姓岳就是岳，姓韩就是韩。这个徽旗下边呢有一撮毛，这毛里头有3根毛是金钱豹尾巴上的毛，所以这个是象征着元帅，这为之豹韬，文武双全。狼韬是什么呢？就这个人打仗特狠，
心狠手辣，谓之狼饕。代表人物谁是韩信。过去咱打仗啊，讲叫开始叫网开三面，两军对垒的时候，仁义之师列好了阵，咱再打，讲究这个。什么叫网开三面呢？你往我这攻，那你打不过我，你后退呀，往左跑往右跑都行，这叫网开三面。后来兵力强大，有包围战了，叫网开一面，就我把左右和我这都堵上了，你要输给我，你只能向后掰。哎，因为那一面是你的，这叫网开一面。到韩信的时候不一样了，韩信的时候发明了这种包围圈式的打法。我们知道兵困垓下，十面埋伏，全给你兜紧了，项羽的兵一个都跑不了，最后项羽都楚霸王无将自刎。这种四面埋伏、十面埋伏的方式呢，是属于绝户战法，太狠了。所以后世传呐，韩信本来能活到80，因为这个减40年阳寿，最后死在未央宫，被这个萧何跟吕后给算计死了。这为狼饕。犬韬是什么呢？各位啊，从龙韬到犬韬，可不能说哪一个韬略比哪韬略强。你龙韬是我雄兵100万，堂堂正正之师，到犬韬这是什么呢？敌强我弱，实力相差很悬殊。我怎么样在这时候能够想出办法来？那么犬韬代表人物是谁呢？就是咱们伟大领袖军事家毛泽东。你看，敌进我退，敌退我追，敌驻我扰，敌疲我打，这种游击战术谓之犬韬，如同猎犬一样灵活机动。所以说这犬韬可一点不比龙韬差，是一个军事家审时度势研究出来的，根据现在的情况制定出来的战略战术。所以刚才我们说龙韬、凤韬、虎韬、豹韬、狼韬、犬韬，这6韬你要用好了，作为一个军事家来讲，什么时候他都能发挥巨大作用。你包括诸葛亮一辈子也打过多少次以弱胜强，火烧博望，火烧新野，那就是诸葛亮用的就是。包括周瑜战赤壁，为什么开始黄盖要苦肉计，砍则下诈降书，这也是犬韬，麻痹对方，伺机前进。在这个层面来讲呢，周瑜跟诸葛亮都属于同一个层面的大高手。所以说新三国里边把周瑜这个能耐展现出来了，我觉得这是还历史一个公道，不要太过捧诸葛亮，太过贬低周郎。说《三国演义》这么些武将，谁能耐最大？我估计一说这个，大家会异口同声，那肯定吕布啊！为什么？你看你别人说水平高，说关公过5关斩6将啊，张飞又当阳桥前一声吼，喝断桥梁水倒流。可你说你能耐大，你怎么哥仨打人一个呢？虎牢关3英战吕布，当然这里有水分啊。这3英里头啊，刘备就是个拉拉队亲友团，不太管用，主要是关羽、张飞和这个吕布打。这说明2个人跟人家打也没占着大便宜。所以三国里武将排名1刘2赵3典韦4关5马6张飞，吕布排老大。就是说吕布能耐这么大，打遍天下无敌手。你说长相吧，说人中吕布，马中赤兔。你看这赤兔跟吕布他俩是一体的，赤兔马归搭嘛。说这个武功这么高，能力这么大，你看吕布最后的下场，在白门楼让曹操给抓住了，最后给砍了。说他这能耐这么大，怎么下场这么惨呢？你说吕布关键人品太次，他有个日本名字就叫人品太次郎。说干事情呢也不考虑这个不考虑那个。你看张飞骂吕布有句话说三姓家奴休敢，燕人张翼德在此。说什么叫三姓家奴呢？说吕布有仨姓。你看咱们现在人说这个谁认谁干爹，吕布很早就开这先河了。什么为三姓家奴？他自己姓吕，姓吕名布字奉先，先拜丁建阳、丁原为干爹，这不等于改姓丁了吗？后拜董卓为干爹，又姓董了。所以吕布呢，为了个人利益呢，拜了俩干爹，再加上本姓吕，说他是三姓家奴。干爹这词儿在他那开始，就算是给弄坏了。包括后来有个词儿叫坑爹，也从他那儿来的。就吕布坑自己干爹，坑的真狠。这2个人干爹都死在他手上。有人说这吕布呢，能耐这么大，最后还这个下场是人品不行。
那是不是所有能耐大、人品不行，到最后都这下场呢？咱们今天得结合吕布这个经历，咱好好说说，是不是这种情况下都会导致这样的结果？那么咱说吕布呢，从哪儿说起呢？就作为一个有能耐的男人啊，有想法的男人，他在成长过程当中啊，都会追逐属于自己的那种理想状态。什么呢？你比方说咱们这个17、18、18、9的人，你琢磨什么呀？头脑里充满着各种各样的理想，我将来要干什么干什么，为了理想我牺牲一切，有远大的抱负。所以对于很多男人，他成长的头一步，要有理想。第二步呢，到一定岁数了，要成家立业了，感情这时候拿上来了，我为追逐属于我的爱情，我可以牺牲一切。等人到中年了，想的越来越实际，金钱呢，权力呀，等等等等，实际的利益就上来了。那么吕布在他的成长过程当中啊，这三样一样不落，理想、爱情、权力，都是他想要的。咱们通过吕布追逐这三样的过程当中，你就能看出来，能耐大的人他应该把握什么。咱首先说吕布出身，10来岁的时候呢，就到了荆州刺史丁原，就是头一个干爹的门下。他给丁原丁建阳呢当什么呢？其实就是旁边一个卫兵，一考察这武艺手使方天画戟，万夫不挡之勇。丁建阳就喜欢他，你就做我贴身侍卫，我出去打仗你就跟着出去。后来越来越喜欢吕布呢，干脆吧，我岁数比你大不少呢，你给我当干儿子吧，就这么收了吕布为义子。所以这时候吕布呢，拜的第一个干爹荆州刺史丁建阳丁原。那么丁原有了这么一个王牌之后啊，底气硬了不少。后来董卓进京，当时是把整个朝政大权呢捏到自个儿手里。董卓呢一看外郡的几个刺史不服他，有这么一天呢，借着商议朝中大事，把这丁原这些人给弄一块儿了。这董卓就话里有话了，说现在朝政是我说了算，你们看皇上他不管用，小孩你们都得听我的。这在座的各位呢，有的呢大气不敢出，真怕董卓；有的心里不服，但是敢怒不敢言。唯有这时候呢，丁原呢在那一副满不在乎样子，意思是你算老几呀？这是我们这都是大汉的忠臣，你一个西凉的过来的就把握朝纲，乱臣贼子啊！丁原不服气脖子梗着腮帮堵着着。董卓一看你胆子不小站起来剑就出来了你们各位有敢不听的？就直接眼珠子瞪着丁原，丁原都没在乎。这时候丁原后头吕布站着呢。这人有能耐就像咱们看武侠小说是身上有杀气，这股劲头透出来。董卓一看这个人可不好对付，如果现在我要翻脸，他上来几下能给我怼过死。回到府上，董卓憋气，为啥？这个人霸道一辈子惯了，是今天一看有这个场景，他弄不过这吕布，说这个人在一天自己就拿不下丁原，越想越别扭，越想越别扭，怎么办呢？说这人我两条道，一条道把他弄死，一条道把他收为我用，归了我之后，我董卓号令天下，莫敢不从。也赶巧了，这时候呢，手底有个谋士来了。这个人呢叫李肃三国演义有名有姓，虎贲中郎将李肃。这个在三国里有一段很有名，还有名有姓，叫李肃月夜说吕布。就这李肃在这个月亮地儿半夜到吕布帐中，说服吕布投降董卓。怎么说服的呢？这个李肃有点像中国好声音里的汪峰一见面就问你的梦想是什么，他也是这一套。这时候吕布想想，我想雄霸天下在天下英雄好汉面前打出我的威风，让人人都知道我得做个有名的人。李肃说你现在这所作所为可离你的理想太远了，而且这丁原
也没拿你当回事儿。你就是2军阵前，我看你骑那马，什么破玩意儿？那马，你这种英雄好汉，那得配天下1等1的宝马良驹。说到这儿，吕布说：“你意思你那儿有好的？有啊，我这儿宝马良驹什么都有。”说着话，李肃就把这赤头马牵出来。你知道这个2军阵前打仗，一匹马那可厉害。当时吕布眼睛就直了。李肃说：“我们当今相爷啊，董卓大英雄，把持朝纲，你要跟了他，你将来荣华富贵，名闻天下，比你不跟那丁原要强多了吗？再说你看赤头马，我家相爷充满着诚意，把这么好的马舍出来给你，你琢磨琢磨。”吕布啊想了一想，可不是吗？啊，这眼前这利益太大了。这时候他就把他干爹，第一任干爹啊，这丁原丁建阳抛到脑后了，一拍胸脯，哎，早就该听你的，你这一席话呀，我觉得我20年白活了，就这么干了。一拍胸脯答应，我把这丁建阳人头提来见董卓。当然他跟董卓一开始呢，董卓满足了他的地位，他的物质享受，包括给他配置这专车，这赤头马，这都满足了。所以一开始呢，吕布和董卓之间有蜜月期啊，这俩人也拜董卓当干爹了，这爹和儿子哎呀关系好的不得了。而且这个时候吕布确实给董卓办了很多事儿，有着吕布在啊，董卓这个安全系数大幅度提高。所以就这时候吕布是真心的护着董卓。那么他护着董卓，满朝文武恨董卓是恨董卓，没机会下手啊。吕布能耐太大了，万夫不挡之勇，谁也近不了身。所以这时候人想杀董卓，必先攻克吕布这关。怎么攻克呢？吕布这时候可到了快30了，该成家立业了，人都有7情6欲。你要从权势、地位、金钱上，这些人也拿不出比董卓更好的筹码来，那只能从女人上下手。怎么下手呢？这个大伙都知道这段故事啊，叫王司徒巧使连环计，吕奉先大闹凤仪亭。就是大司徒王允有个养女，说4大美人里的貂蝉，怎么样用貂蝉使美人劲离间吕奉先和他干爹董卓的关系。你知道这个美人计使的很有道行，怎么有道行呢？他是先把貂蝉呢介绍给吕布，让俩人形成感情，回过头他再把貂蝉介绍给董卓。所以这个王司徒这招用的很毒辣，吕布这时候就恨上董卓了。为啥？他对貂蝉有感情，心里说我为了追逐我的爱情，董卓在我眼前天大的绊脚石。再加上后来他在凤仪亭私会貂蝉的时候被董卓给撞上了，结果这矛盾就激化了。这时候王司徒开始跟他说了，说奉先呢，你是天下第一英雄啊，自古以来美人陪英雄，你说让这美人伺候那么个糟老头子，这貂蝉心里冤得很，他对你是有感情的，你天下第一英雄竟然在感情事件里不能如愿，你多窝囊啊！再说那董卓乱臣贼子，人人得而诛之，天下人都恨他，就是因为你在这儿，别人敢怒不敢言。你若顺应天下人的意愿，把这董卓干掉，那你可是连名带利带美人都归你了，这好事你能不干吗？吕布眼珠一转，说是为了爱情，他没这底线原则。当初为了匹马，我能把第一任干爹干掉，现在为了个大活人，我第二任干爹也不在话下。一拍胸脯，王司徒，你说的太对了，就照你说着办，我头30年我白活了。回去之后就琢磨怎么弄死董卓。最后大兵围到董卓周围，董卓这阵还想着奉先何在呀？奉先何在？吕布旁边，奉先在此。噗！所以第二任干爹就这么完蛋了，死在了吕布追逐爱情的路上。那么你看这会儿功夫，吕布呢已经把2任干爹干倒了，这下他说拜谁当干爹谁都害怕呀，
吕布说：“我认你当干爹，你就滚，你别认我当干。”说这时候都神经了弄的，所以他坑爹是坑不着了，那咋办呢？就坑坑大哥，坑坑兄长吧。坑谁了呢？开始坑刘备了。怎么坑刘备呢？这个期间呢，吕布要拜谁当干爹，拜谁的马谁都不敢接了，因为天下都知道他是坑爹，过来之后就要宰你，这人养不住，所以吕布呢自己创业，领着一伙人，结果后来呢跟曹操对上了。这时候曹操已经是兵雄势大，所以濮阳战吕布，把吕布打稀里哗啦。吕布如丧家之犬，带着家小，带着点残兵败将，没地方去了。一想呢，谁跟曹操对立呢？当年陶公祖三让徐州，把徐州给刘备了。刘备的跟曹操是对着的，我干脆投刘备去了。他就找刘备去了。这事儿把刘备难为坏了。为啥呢？要不接纳吕布，刘备这仁义之名就出不来。人都说刘备这人很仁义，人家败了还跟曹操打仗败了的，来投你了你不收，这说不过去。可是收了呢，刘备更担心，他知道这吕布是个坑爹之主，连干爹都宰呢，他管自个儿叫声大哥管什么用啊？所以这个刘备想来想去啊，不能留，但还不得不留。这时候呢，想个万全之策，说奉先呐，我这徐州啊地方也小，容不下。这样吧，徐州旁边呢有个小城叫小沛，你呢先在那儿短暂安着安着，将来有好事咱哥俩干呢，再夺更大的地。就这么着呢，把吕布安排到小沛。这会儿吕布也感恩戴德，为啥？他没地方可去，所以刘备给他个地方挺高兴。但是在这待着待着，吕布就不甘心。为啥呢？他觉得自个儿是天下第一英雄，那应该统领四海不在话下呀。屈居的小沛这儿，那好比是龙游前景，虎落平阳，不甘心。正赶这时候呢，刘备个对头淮南袁术呢起了歹心，打发人呢挑唆吕布。他跟吕布还定了个什么呢？咱俩当亲家，我儿子娶你闺女，咱们攻守同盟。吕布一听又动心了，我管的这管这那，行啊！哎呀，你袁术说的太对了，早就该听你的，我这40年白活了。你看这么会儿，20年白活，30年白活，40年白活了。就这么的呢，趁着袁术跟这个刘备开仗的时候，抄刘备后路，西取徐州，把地方占上。有意思的是呢，你要做恶人呢，就做到底。回头这刘备呢，被打得稀里哗啦落魄了呢，吕布还没有把刘备彻底弄死。行，咱俩道个个，这回这么我占徐州，你守小沛去。所以你看呢，人说吕布呢有妇人之仁，虽然心狠手辣，坏事还做不到底，好人不会做，恶人不彻底。那到后来吕布呢，东逛那下西逛那下，到底跟曹操碰上了。这吕布打了败仗之后心情不好，对下属处事不公。他有3个下属，宋宪、魏续、侯成，这3个人对吕布怀恨在心。白门楼一仗呢，暗通曹操，趁着吕布呢打仗打困了，坐在那儿睡觉，把他方天画戟偷走了，赤兔马牵走了，拿根绳子8斤头拢2背，嘁哩咔嚓把吕布捆得瓷瓷实实的。最后开城门，把城池献给曹操。这会儿呢，刘备呢已经投了曹操了，在白门楼城门楼上审这吕布。那吕布一上来，捆的结的是吕布，哎呀，捆的太紧了，给我松快点。曹操说：“伏虎不得不紧呐，捆老虎不紧能行吗？你是头老虎啊，谁都怕你啊。”这个时候，曹操有事站起来，出去上厕所去了。这时候吕布看着刘备，哎呀，这个玄德兄啊，这个我求你点事儿吧，曹操别杀我呀，你给我求求情啊。刘备说：“行，直点头。”不一会儿曹操回来了，吕布就求情：“明公不要杀我，你也知道我能耐，我投了你，如何，天下可定啊！什么袁绍谁都不在话下。”曹操这时候心里头啊，其实也琢磨，反正你投谁都没好。一转身，玄德公以为如何呀？征求一下刘备意见。
刘备没说别的，就一句话，干脆利索：明公可曾记得丁建阳、董卓乎？曹操当时一听，明白了，把吕布推出去斩了。把吕布可给气坏了，破口大骂：刘玄德，刘玄德呀！我真是错教你了，我就不该听你的，我这50年白活了。你看，还死这句上，把他推下去就给斩了。所以你看，吕布能耐这么大，到最后落了这个下场。有人说是他人品问题吗？这个人品你怎么看？坏人没好下场，这是一定的。但是像吕布这样走一步败一步，最后干净利落的走向死亡，这应该说他同时还犯了一个毛病。坏人有时候做事也有底线，你也得分远近亲疏。你像咱们说有的那强盗，你发现他跟街坊邻居处的特别好，兔子不吃窝边草，他也有底线，道义有道。但是吕布这个坏人当的呢，没底线，谁跟他近他坑谁，时间长了是所有人都不敢跟他接近。所以吕布其实是败到什么上来呢？他这能力虽然大，但做事毫无底线，毫无原则，唯利是图，我怎么合适怎么来。我们现在说会做生意的人先让人家赚钱，你上来就要占人便宜，谁不都傻子？所以自然而然对你就有疏离感，逮着机会能把你灭了，人就会找机会去坑你。所以这个就告诉我们电视机前一些观众朋友，你能耐越大，往往在跟人接触上越要小心谨慎。因为能耐大的人，周围人本来就嫉妒你的能力，你再加上做人的情商不够高，很可能使自己陷入非常危险的境界。所以我们说，能力越大的人做事越要有原则，越要有底线。吕布败在什么上？败在没原则没底线上。